多马田牧师呢讲到一个例子，他说在几十年前，他曾经在一个医生的家里面过夜，那一个医生年龄已经很大了，晚上吃完晚饭坐在一起，医生就讲了他一生的这个信仰的故事。他说呢，他的一生从一开始家里面就很麻烦，首先在家里面他父母的信仰就不太一样，他的爸爸呢是一个圣公会的这个信徒啊，可是他的妈妈呢是当时的一个异端啊，叫做这个叫做一位论啊，就是神体一位论啊，在三位一体的教义当中有偏差。可是呢，他的爸爸呢，我问题不在这里，我爸爸呢是一个对我很宽容的一个人，在生活当中呢常常很仁慈的人，但是我爸爸有个问题，他每到周五的晚上就要出去买醉，他喝得醉醺醺的回来，他一直十几二十年三十年都改不了他酗酒的这一个恶习。而在我的印象当中，我的母亲可以说他几乎没有做过任何的错事，他就跟那些他的那个生态里面的人一样，有崇高的道德的标准。所以呢，他跟我爸爸之间的冲突不知道有多大，我爸爸在他的眼里就是一个坏人，是一个不争气的一个人。但是我的心中呢，这一个医生说，我的心中呢却一直感到有点不对劲，我的父亲的生命当中有非常明显的失败，但是他总能够帮助我，远比我的母亲能够吸引我。我凡是做错事情的时候，总是希望可以到我父亲那里去，我从来没有想过可以去找我的母亲，因为他的崇高，他的道德，他的冷漠，使我敬而远之。我感到我跟我的父亲一样，永远都不可能成为像他那样的人。所以后来我去学医的时候，这个问题都一直的困扰我。他说后来我去了一个教会，我也去我母亲的那一个教会，我对那一位牧师他的口才，他的措辞，他讲解经文，他的逻辑性，哇，他讲的道我深感佩服。但是到了礼拜天的晚上呢，我去到另一个这个聚会的一个教会，他们没有正式的这样的崇拜啊，也没有，甚至没有这个牧师在他们当中，甚至有一些东西呢都让我这个受高等教育的人感到有点受冒犯，但是我的心在他们当中却感到无比的温暖。我觉得有一些东西能够让我遭遇这一周的个人的失败的时候，能够给我温暖，能够帮助我。他说我一直不知道，我每次到了晚上去那个聚会的时候，我的心里的情形就顿然的改变了。我曾听了他讲完这个他的人生的经历呢，他就讲了一点说，我们需要从这个故事里面，也许这就是你的故事的一部分，所教给我们的一个功课。他说我们的重心不是单单的，保罗不是在这里单单的重复了某些实践，告诉你，你既然信了耶稣，你就不能够再撒谎，你要说诚实话，你不能说误会的话，你不能搬弄是非，你不能够偷窃，不能够苦不怨恨，你要停止那一切的恶事。这里的重心不是单单的重复了这个律法上的要求，这里的重心是说，多马田在讲，他不单是在告诉我们是什么，而且在告诉我们怎么做。他说我们所用的方法，我们所用的去遵循上帝的诫命去过新生活的方法，必须使那些醉酒的人、无可救药的人、失败的人、伤心的人、失去了意志力的人，当他们看见我们，当他们与我们接触的时候，会感到他们自己也有了盼望。而我们
不是看见我们的时候就知道我们是与他们绝然不同的人，他们绝对不会成为我们这样的人。我们做得好，但是与他们无关。我们做得好，但是他们永远都不可能做得好。如果是这样，他说，那我们身上的这一切的道德就令人跌倒，就令人与耶稣基督分开，就令人不再相信耶稣基督的恩典，而进而相信我们自己。我们就把他人带到了我们自己的道德的质疑和我们道德的一个榜样的面前，而没有把他们带到那一位为他们死而复活的耶稣基督的面前。我们必须要让他们知道，我们遵循上帝的诫命的方法是在恩典当中的方法。他让我们，他让身边那一切的失败的人，甚至生命当中有明显的失败一直都解决不了的人，当他们看见我们的时候，乃是帮助他们注目耶稣，让他们知道我们成了如今的样子，单单是出于神在基督耶稣里的恩典，单单的是因着我们盼望将来得赎的日子，所以生出来盼望说，神的恩典在他的身上如此，我所信的是跟他信的同一位的神，神的恩典也同样可以在我的身上，让他可以说他如此的盼望他得赎的日子，我也盼望他得赎的日子，这相同的盼望也一样的可以带领我来遵循上帝的诫命，可以把我从这个我认为已经无可救药的状态当中把我救了。对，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在这里不单单是讲你成了基督徒，你要做一个好基督徒。好基督徒的标准就是要照着律法的要求去做。但是保罗在这里要讲的更加的一个重心是说，什么是好的基督徒？从外表来看，一个社会分不出来什么是好的基督徒。有的时候，一个相信恩典，一个不断的愿意回到上帝的恩典当中，但是生命当中却有明显的错误，却有明显的弱点，甚至有明显的失败的一个人，有可能比一个靠着自己的力量在众人的面前都显出遵循上帝的诫命比其他人做得更好的一个基督徒更加的靠近耶稣，而且他更加的可以帮助他身边的人靠近耶稣。愿我们能够成为这样的人，不要叫圣灵为我们的担忧，让我们一同来等候盼望那将来得赎的日子。阿们，阿们。让恩典成为我们成圣的根源，让恩典也教会我们用恩典去看待他人今天成圣生活当中的软弱和失败，因为他当中的软弱和失败不算什么，因为他有一位将来要使他完全得赎的主才是他生命当中的宝贝。阿们。让我们可以去接受成圣生活当中的软弱和失败，失败是我们跟随主的常态，挣扎是我们跟随主的常态，但是恩典之树是常青的，因为恩典之树就是那生命之树，在这棵树下的人，被栽在溪水旁的人，他的生命不是完全的，但是他的生命永远在成长，他的生命当中永远都有悔改的眼泪。在很多受洗已久的基督徒那里，很久都没有悔改的眼泪了，很久都没有在主的那里那一个真正忧伤的心啊。所以你在人前的好算得了什么呢？你在人前的好有可能是使人远离耶稣基督，因为你自己知道你的心远离耶稣基督。求主帮助我们。阿们，阿们，一起来祷告。